大风大浪的天气如何垂钓效果比较好？大家好，我是飞虎。今天呢，西南风5到6级，等一下到10点钟以后啊，风会特别的大，现在可能有3级左右。这种天气最大的困难就是，第一不好抛头，第二就是这个饵料雾化太快，第三个就是这个抓口不好抓。但是作为一个1年能钓300天的钓鱼人来说，这点困难我们还是要克服的。等一下我们实地的垂钓一下，看我是用什么方法把这个鱼钓上来的。好，出发。风特别大，钓友们都坐在这个背风的位置。我这个位置呢也有点顶风，但是可以侧抛。我左手边这个是这2天最好的位置，但是今天没人坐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风太大的原因吧。好了，我们准备开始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准备打点窝子。很多钓友说小鱼闹，其实都是我们自己造成的。今天还是用9米加点饵料。有的钓友说你这个饵料它不是一样招小鱼吗？看我们怎么用，因为我们这饵料是打窝用的，它前期扔下去以后直接沉底了，沉到这个水底了。它不像我们拉饵的话，它是从水面下去的，它这个直接沉底的话，不容易把水上面的小白条拉下去，它只会在水底聚鱼。所以有的时候同样用饵料，如果我们用的方法不一样，效果可能就不同。这个饵料就是用蚯蚓的最简单的方法，因为大风大浪，我如果是挂饵料的话，很容易甩掉，我们直接就挂蚯蚓。好，准备开钓。饵料我们解决了，现在就解决这个调钓的问题。因为风浪比较大，而且还有点走水，这个时候我们不可能钓得太灵。我刚才是调的3目，钓的4目，但是这个你看，随着这个走水慢慢的就剩2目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注意，只要浮漂出现明显的动作，突然的顿口或者突然的搭上顶，基本上都是中鱼的信号。中，来了，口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因为风浪比较大的话，水里的溶氧量比较充足，鱼翅还是比较积极的。风浪越小鱼翅是越轻的。虽然个体不大，但是是目标鱼。继续。再一个，风浪这么大，我们没办法钓灵的，还是尽量钓钝一点。只要我们的浮漂能露出来就可以，主抓的还是突然的顿口。中。连口了，兄弟们。呀，这个呢？一口摸金钓，不打。现在风太大了，正抛是抛不出去了，我们只有大甩边呢，5、6级风。野钓就是这样，什么简单什么方便怎么抛。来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风浪太大了，吹得受不了了，准备
准备熟了，我看一下渔获。其实啊，只要掌握这3种方法，只要你能抛得出去，饵料不散，调教合适，大风天气垂钓还是特别爽的。上来吧。